我早上睡过头了，不过看起来好像来的正是时候。姓沈的这条杂鱼，就让我来活动活动筋骨。等一下，我跟你一起。你还能打？我虽然召唤不出李轩辕，但盗我爸爸墓的人，我要亲手教训。好，那就一起，像从前一样。像从前一样。夜来人静，秋夜的静谧，无论说你心中自有真理，我从不轻信。你太慌张，我已断肠，自觉避让，期待我收拾着战光，年少要轻狂。物归原主。我输了，韩仙杰是你的了。不，你说错了。韩仙阶不属于任何一个人，也可以说，韩仙阶属于生活在这条街的每一个人。随你怎么说吧。成王败寇，无所谓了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你为了一条将军链，不惜挖开爸爸的墓，你之前跟我说的跟爸爸的情谊全都是假的吗？情谊，我都不知道夏启峰他到底对我有没有过这东西。不如我给你们讲个故事。你们来告诉我答案。自从留在寒仙界，便勤勤恳恳、任劳任怨，跟随夏启峰守护寒仙界多年，直到有一天，将军，慢些。将军，你先扶我坐下。好，慢点儿。将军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远亲呐，你还记得我之前和你说想退休回人界陪女儿的事情吗？将军，您要是离开了，寒仙街的邻人们怎么办呢？我刚刚想啊，我一直想找一个可靠的人来托付寒仙界。我想，我快找到了。将军，您的意思是？我们回去说。好，慢点儿。小双。你听我说，你爹他，将军，是你杀了我爹，我杀了你！不要！
从教你的第一天起，就反复的和你强调祭神人的法则。你还记得吗？只可杀恶灵，不可。只可杀恶灵，不可伤灵人。今天那个女灵人明明不是一个恶灵，你为什么要杀她？可是她伤了您，元清，我和你说过，我们祭神人天生就比灵人拥有更强大的力量，而为了限制这份力量，我们就必须给他加上一份界限，以保证他是用来守护而非作恶。你今天的所作所为，已经逾越了这条线了。将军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下次我一定注意。你还不明白吗？没有下一次。韩仙界不可能相信一个杀害灵人的祭神人。你的存在对于他们来说，就只有恐惧。将军，将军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将军，我发誓，我以后再也不伤害灵人了。你千万不要赶我走。元清，你现在实力不弱，从寒仙界离开以后，也没有人能欺负你了。你走吧。真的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了吗？就算我求你，这些年我从未求过你任何事情，就这一次啊！不行吗？路上小心。从那以后，我恢复了在这魂界四处流浪的生活，一晃就是3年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听说夏启峰失踪了，寒仙界恶灵四起。英雄救我！有恶灵在追我，他们马上就追来了。你们夏将军呢？夏将军，他不知道去哪儿了。你是从前夏将军身边的？我已经离开寒仙街很久了，这里的事情不归我管。求求你，救救我！救救寒仙界！你好歹在寒仙界待过几年，总不忍心看他被恶灵占领吧？想要我出手也可以，除非我是这里的镇魂将。可夏将军，他才是。夏启峰早就回到人间逍遥快活去了，他不会回来了。这不可能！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我刚在人界回来，亲眼见到他正陪女儿过寒假呢。况且他之前也不止一次的跟我说过，想退休回到人界去。看来他这一次终于醒悟了，决定抛下你们这些累赘了。
常将军是真的抛弃我们了呀！救命！救命！你现在有2个选择，要么选我，要么被他们吃掉。将军救命啊！将军！夏启风抛弃韩先机，回人界逍遥快活去了。这条街的事儿原本我是不想管的，是你们一再央求我，所以我才勉为其难地留了下来。清理恶灵消耗了我大量的元神力，所以你们必须付出同等的报偿。从今日起，你们必须听命我，为我所用。如有违抗者，杀无赦。谨遵沈将军之命。当初留我在寒仙街的是他，后来赶我走的也是他。话说得好听，什么法则，什么界限，最后不还是一走了之？恶灵攻占寒仙街那会儿，他在哪儿？是我守住了寒仙街，是我。伤害灵人怎么样？奴役灵人又能怎么样？这镇魂街从来都是如此弱肉强食。只要我足够强，这条街就是我的，我的！闭嘴吧！像你这样的人，根本就不配做镇魂将。沈元清，你之前说你亲眼看到我爸在人界逍遥快活，全都是编的，对吧？是我编的，那又怎样？难道这不是事实吗？他这不是逃了，这又是什么？我相信我爸爸消失，一定有他的原因。你可以恨他，也可以取而代之，但你不可以伤害这里的邻人。曹云斌说的没错，你根本不配做镇魂将。少在这里对我说教。如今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，要杀要剐，随你们便。倒是痛快。说吧，夏令，你想让他怎么死？就这么杀了他，有不有点太草率了？草率？夏令，你可别忘了，刚才他可是要害你呢。我没忘，但是……但是什么？但是你心软了。夏令，你知不知道，如今我们有的选，不是因为他作恶多端你菩萨心肠，而是因为我们赢了。这里是镇魂街，弱肉强食。若是你今天不解决了他，明天他就会继续的祸害寒仙街的。那有没有什么办法，可以不杀掉他，也保护寒仙街？当年我孤身一人流落到寒仙街，因为不会使用元神力，差一点被恶灵吞噬。是将军出现救下了我，还将我带回了住处，替我疗伤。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将军得知我无家可归后，
便提议让我留下来帮他。从此，我变成了夏将军的部下，练好身手，为韩仙阶斩杀恶人。妈，妈，妈妈，妈，妈，你别走！妈妈，妈妈，妈妈！妈，别难过了，你妈妈也算是解脱了。不，都是你们的错，都怪你们。你说什么？都怪你们！你们既然要来救我，为什么不能早点来？为什么不能？为什么不能？为什么不能？你先别激动，你若如此心生怨念，再这样下去会种后为恶灵的。他已经变成恶灵了，得赶快杀掉才是。你看他的眼睛，应该还有救，不用下这狼门咒试试。你这是何苦啊？只要没有彻底恶化，他就归我们保护。茫茫风途中，重重金刚山，灵宝无量光，东照延迟幡，九幽主随魂，身随降灵幡，定会青莲花，上升神永丸。他已经没救了，你放弃吧。茫茫风途中，重重金刚山，灵宝无量光，东照延迟幡，九幽主随魂，身随降灵幡，定会青莲花，上升神永丸。将军，将军，这都是今年第5次了。哼，小伤而已。咱们身为继承人，受点伤在所难免嘛。我说的不是受伤，是你这次又被恶灵的事情绊住，不能回去看女儿。原来你说的是这个。自己明明很想女儿，却总被灵人的事情绊住，这么做值得吗？镇魂将有镇魂将的责任，守护寒仙界的灵人就是我的职责，怎么能说绊住呢？是我食言了，将军莫怪。其实你说的也对，我很想念玲玲，可寒仙界的灵人也是我的亲人和朋友。我自小就是在寒仙界长大的，如果因为我的一时疏忽，让灵人被恶灵吃掉，或者转化为恶灵的话，这是我绝对不能接受的。只能说，我不是一个好父亲。哼，对不起女儿啊。将军，您别这么说。哎，不说这个了。如果真的有一天，我能找到一个比我更可靠的人托付寒仙界的话，我就回人界去，天天陪着女儿，再也不和灵人恶灵打交道了。夏将军把本该留给小姐的时间，全都留给了寒仙界。所以我说那些灵人是最没有资格说3道4的。在沈某心中，夏将军是最好的镇魂将，此话也是发自肺腑。沈将军，谢谢你跟我说这些，要不是你告诉我，我都不知道我爸爸有这样一面。如果您不跟我见外的话，就叫我夏玲吧。好，夏玲，若是不嫌弃的话，你可以称我一声沈大哥。嗯，沈大哥。哈，
这都还没聊多久呢，哥哥的叫什么？沈将军，我这听来听去，也没有听到你把夏将军弃机而逃的事情解释清楚。这件事到底是真是假？邻人们又是不是在造谣呢？我只能说，夏将军当初离开寒仙街，一定是有他的苦衷。我在寒仙街代为镇守10年，是因为我相信，夏将军总有一天会回来的。哼，沈将军还真是好演技啊！曹兄弟何出此言？你难道不知道夏将军已经离世了吗？你说什么？你少跟我装！你要是真不知道夏将军已经离世，你刚才看到夏灵就应该直接去问夏将军的下落，而不是像缅怀先人一样聊到现在。说吧，夏将军的死到底跟你有没有关系？将军链是不是你偷走的？夏将军，他死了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还跟我说！曹元兵，事情还没了解清楚，你先别乱说。沈大哥，我爸爸已经在10年前去世了，但是最近他的墓被盗了，里面的将军链也丢了。我之所以来到这儿，就是要找到将军链，把事情调查清楚。将军，他居然……怪不得他10年都不回来。你也别太难过了，毕竟我爸爸去世已经是很久之前的事了。夏灵，你放心，夏将军的事儿就是我沈元庆的事儿。你先安心在这儿住下，将军链的事情，我一定替你追查清楚。谢谢沈大哥，需要我们尽管开口。曹兄弟，看来曹兄弟对沈某还是有些误会啊。沈大哥，我们还是聊聊我爸爸，他有什么趣事吗？好。雪莲花，这是夏将军当年种下的，现在正好开了一树，像知道夏灵你要来一样。当年夏将军就住在这间房里，他每天都会悉心照料这棵雪灵树，他才有今天的枝繁叶茂。将军常说，夏灵、雪灵都带一个灵字。他虽然不能经常回人家看女儿，但只要推开窗看见这花，就仿佛看见自己女儿一般。原来，当年不只是我在想爸爸，爸爸也在想我。将军，我已经按照您的吩咐把房间收拾好了。来，这孩子叫阿正，你若有任何事情，随时找他就好了。夏小姐好。谢谢沈大哥。那我也不打扰你了，你是舟车劳顿的，早些休息吧。嗯。时间太繁荣，就算星河如你心中种上的伤，我一直在这儿等着。原来梦没有尽头。
这雪莲花出了名的花期短，难养活。你父亲离开韩新杰之后，他沈元清能有这个闲心伺候这么娇气的花，还一伺候就是10年，种这么大一棵，开得这么茂盛，你用脚想都能想明白，他是临时从别处移植过来，用来骗你这个傻子的。你说谁傻呢？我看人家沈大哥挺好的，热情招待我们不说，还答应帮我们调查将军链的事儿。我看是你有点多疑吧？我要是不多疑，早就死了10回8回了。还帮我们调查，说的好听，其实就是拖延时间的手段罢了。我看他就是心里有鬼。有你个大头鬼！这花就算是移植的又怎么样？说明人家沈大哥惦记着我爸，真心想让我开心。他要是真对你好，那为什么把我安排在那么远的客房里，让你一个人住在这院子里？我看他就是心存不轨，然后故意帮我支开，好对你下手。这是你父亲的卧室是吧？我要进去检查。不行，这以前是我爸的房间，现在是我的房间，不许你乱来。我要休息了。晚安。还晚安是吧？不识好人心。切！真是的，都跟他说了多少次了，还是那么容易被骗。切，就得让他吃点苦，才能长记性。你给我记住，你要欠我一次。将军为何如此恼怒？难道是没能得手？明明都已经被拒之门外了，却还守在门口不肯走。我们是小瞧这个讨厌兵了。将军，需要我现在去把他引开吗？今天晚上不宜再动手了，我们须得另想办法。